贝果小森林故事，今天是星期三，文图贝果。第3回，上回小精灵用变身咒把阿大变成了小黄蝶。阿大第一次在星期三来到精灵花园。每个星期三是精灵们的工作日，他们会在这天帮花儿施肥、修剪枝叶，并播下新的种子。这样花园里才能一直有美丽的花草可以欣赏。因为精灵们在星期三会非常的忙碌，为了让他们专心工作，花园仙子会在这天释放迷路咒。森林里的居民虽然没有见过精灵，但他们都知道不能在星期三到精灵花园，不然就会在树林里迷路一整天呢。变成小黄蝶的阿大不熟练地拍打着翅膀，它飞得很慢，对每朵花都忍不住想飞去闻一闻。好香哦！这时刚好碰到其他精灵们路过，阿大一紧张忘了拍翅膀，就会咚地掉进花朵里，吓得小精灵连忙帮他掩饰。飞着飞着，突然间阿大闻到一股很浓的花香，好特别的香味啊！他不自觉地朝着一朵奇怪的花飞了过去。阿大，别过去，危险！小精灵回头大叫，他飞快地拉住阿大的手，没想到，啪嗒，原本张开的花瓣瞬间合上了。阿大和小精灵一起被食虫花给吃掉了。快，我们用力把花瓣撑开！阿大和小精灵使出全身的力气，却怎么也没有办法逃出去。食虫花的花瓣依旧紧紧合着。好可怕！我们是不是出不去了？别怕，一定可以想出办法。幽暗中，阿大和小精灵紧紧握着彼此的手。我觉得好困，好想睡觉哦。浓郁的花香让阿大感到全身无力。千万不可以睡着啊！小精灵担心地说。许多蝴蝶就是被这种花香给迷昏的。难怪我觉得头好晕，我都忘了我现在是蝴蝶。阿大说。哎，对了，如果你不是蝴蝶，不就……小精灵灵机一动，赶紧对阿大念一句还原咒：卡哈利卡瓦利。阿大的翅膀瞬间不见了，身体渐渐变大。啵的一声，食虫花把它们吐了出来。阿大恢复成原来的模样，掉进草丛里啦。好险！阿大和小精灵感到松了一口气。这时前方出现一台奇怪的车子，速度缓慢地朝花园开了过来。是毛毛虫专车！小精灵开心地说：“有办法让你离开这里喽！”哇，毛毛虫专车是要来载谁呢？它有什么特别任务吗？
第3回结束，下回待续。